大家好，我是文强。随着四月份我国国门开放，预料马六甲的旅游业将会再度蓬勃起来。游客除了可以去传统的旅游区旅游，享用美食，也可以来到爱极乐湖，尝试一下新颖的水上活动。聚焦古城记者，首先尝试一波。当你驾驶着电动船在湖面上奔驰时，除了风掠过脸庞的清凉，还有湖水被船身划开的阵阵碧波声。那一刻，你拥有了整座湖，也拥有了自由。乘风破浪的感觉非常好。尝试过一波后，文强将要挑战嘎亚。由于艇身和湖面非常靠近，坐在艇内犹如坐在湖面，粼粼闪动的波光配搭桨的滑动，什么烦恼都烟消云散。各位读者，泛舟湖上的感觉非常的美妙，所以当你们来到马六甲的时候，不妨来到爱极乐湖享受这一番风光。无山不成岭，文强现在尝试 paddleboard。这样你觉得怎样？你每次在那工作，你有尝试在这个湖上面玩耍，所以你觉得感受如何？OK 咯，因为很 relax 啊，尤其是傍晚啊或者很早的时候就不会很晒，就很爽。尤其是有风的时候，哇，更凉啊。尤其是玩 kayaking 啊，我很 relax。像这边来的游客的反应呢？游客反应 OK 啊，只是有时候逼不得已啊，我们的 boat 不够啊，那些啊就比较失望咯。嗯。啊，可是通常他们来不到今天呢，下个星期他们来，嗯，或者是通常有时候有些游客是每一个星期都有来，嗯，也是有，看他们的反应怎样了，他们 review 很好就很好。一般上游客都是喜欢哪一种？一波最喜欢。对，因为一波是一家人可以坐，就是这个拼色的啊，这个我们可以坐四个大两个小孩，是很适合家人，而且又容易操控的呀。对，而且老人家也不用太害怕，因为它里面也不会进水。嗯啊，对，所以玩这些游戏其实它的安全性是不错的。不错的，因为假如讲是有什么事情也是我们可以 rescue， 因为我们在这边罢了。对对，嗯，好，谢谢你，我们继续畅游湖上。很爽。但我试过了电动船、脚踏船、橡皮筏，感觉非常的爽。你想知道其中的乐趣吗？亲自来试试就知道了。